谢谢，谢谢子璇，谢谢。有一个小遗憾，嗯，挺好的一个歌，嗯，让这帮扭秧歌的给搅和了，唱的挺好，好多朋友都喜欢吴子璇，当然也有人不认识。我们有很多照片，来让子璇介绍一下自己。好，来看。啊，这个是我小的时候。哎呦、嗯，那会儿长得跟现在就有相似的地儿，你看眉毛、眼睛啊。那是。对，我才发现我小时候就喜欢皱眉。我觉得这帽子最像。这个表情是干嘛呢？囧。就是 Hello， 大家好，认识我们的感觉。啊，两岁时候就有这个想法啊。表情这么多字儿、啊，来下一个。啊，大家找一下哪一个是我？其实很明显。就是够话筒的就是他。哎，对。这表现欲很强，这是啊，嗯，这个是七岁的时候，这是在家里干嘛呢？唱歌，把家里面当成了 KTV， 小的时候就是，嗯，这个是我好像三年级还四年级的时候，然后当时在唱阿妹的姐妹吧，应该没记错的话。我以为这跟电视里人对话呢，这是。这个是弹钢琴，六岁的时候开始学习的钢琴。就是小的时候特别调皮，妈妈就说你是不是有多动症，然后说那好吧，那我嫌电子琴太小了，完了就选了一下钢琴。有多动症你学电子琴。再来、啊、下一张。这个是第一次进录音棚的时候，其实跟现在那个时候比较婴儿肥，这会儿就已经初具规模了啊。但那时候很肥。这个是我第一次参加，就是安徽电视台影视频道的一个比赛啊。那个时候16岁。那个是你男朋友吗？不是，他是女生，郭老师。你是他男朋友吗？我也不是，祝你们幸福。这张我都不敢看，太惨不忍睹。这个其实是我很胖很胖的时候，当时是参加那个安徽省旅游小姐大赛。这个怎么看着不像你了啊？我觉得那时候跟郭老师特别像。少来这套。哪有我好看啊？是不是你说这个一张一张的打小的时候一点点走过来特别像？您说您看您年轻的时候是多像呢？特别像。行行行，你得拦着啊。